兄弟们，还记得我之前发过一期预测淘汰音效上线的视频吗？果不其然，下个版本它就要上线了。打开设置，找到效果设置，最下方有个命中反馈设置，大家看到说明了吗？在命中弱点、击倒、淘汰对手等情况下，在准星下方弹出图标提示，并且播放音效。例如这个图标提示，咱们开启后，准星下方就能多出一个击倒对手的标识，看到了吧？这个比较容易理解。然后音效提示的话，这里显示的是一个标，但实际作战时是播放的特殊音效，大家应该懂吧？我进游戏给你们试了下，首先听听打头的声音。大家听出来没？很是明显吧？之后你们再遇到对枪的时候，就能明确知道是不是打到了对方头。再跟队友说大残一枪头之类的话，心里是不是就有底多了？但是有时候作战环境枪声比较大的情况下，这种打头的特殊音效可能会被淘汰的。这种情况下，大家就要多看准星下方的爆头标识了。然后淘汰对手的音效，大家应该也听到了。我寻思到时候上线刚开始应该无法更换成其他音效，慢慢的随着游戏更新就可以解锁更多淘汰或者团灭等等音效了。之后还有个重磅消息，就是新的升级枪就要来了。咱们来到基础设置，其他设置里能看到这两设置：枪械行伴语音。咱们看看说明，自带语音的升级枪会在局内播放语音，这就有点夸张了，兄弟们。首先，自带语音的新型升级枪肯定就要来了。其实就这个语音到底是什么样的，我不禁开始脑补：难道是打倒一个就来一句“哥哥你好帅”啊？或者捡起它，语音就会提示主人加油么么哒？哈哈，当然开玩笑，具体还是等上线再看哈。然后还有这个告白灯牌，玩浪漫的，大家简单看看说明，后续等上线再具体看哈。最后这个显示正在观战的光子机形象，不知道啥意思，问号也点不出来东西，后面再说哈。好，接下来还有爆料，继续关注我哈。